太夸张了吧！大馋丫头过年勇闯烤肉自助，吃了8小时嘴不停，把烧鸟吃神均价5毛一串，都能吃到啥？又到了每周一次的大肉肉放纵日，好几天没开荤了，我现在馋得可怕。发现了一家99一位的烧鸟自助，还有寿喜烧随便吃，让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晚上再去偷吃个巴西烤肉自助，太爽了。走错了，怪有情调了嘞。你好，一位。怎么有种在吃串串香的感觉呀？他家这个烧鸟居然都是随便拿的，以前吃的都是要自己扫码点单的。好事成双，没种咱先来俩尝尝，爱吃的就拿一大把。居然还有热乎乎的关东煮、寿司和小吃什么的摆的好整齐啊！还有一些菜是要扫码点的，蒜香和牛舌、鸡灯，这个我可喜欢了。蒜蓉生蚝、三文鱼厚切。第一轮就先点这么点，先吃着吧。先简单上了一小盘，正好咱们赶紧趁热吃，这凉了就不好吃了。先来一把爱你的心暖暖。它外边是脆生生的口感，然后里边软软嫩嫩的，边缘这块也烤的有点焦脆，好好吃啊！这个又是什么呀？入口即化，是那种绵绵的口感，像奶酪一样。不知道我是不是上了年纪呀？感觉鸡肝怎么还怪好吃的？小时候可讨厌吃肝了。鸡腿肉超级无敌嫩，而且这个小皮儿烤的焦焦脆脆的，一口爆汁儿。上菜还挺快的，一不留神都摆满了。寿喜锅也是随便吃的，没想到吧？实现烧鸟自由了。吃这座山之前，哇，好厚啊！我天哪，这也太夸张了吧！入口就是滑嫩中带着软糯，一整块这么啃也太爽了。为了这一小口三文鱼，选这198的档，值了。京葱鸡腿肉，我可喜欢这个了，因为我喜欢吃烤大葱。大葱烤完一点都不辣，是那种甜丝丝、脆生生的，可好吃了。一咬就会爆汁儿，这种烤鱼必须得赶紧吃，要不一会儿就该腥了。一整根鱼居然没有一点刺儿，好神奇啊！这是什么鱼呀？鱼皮都已经烤脆了，就连鱼头和鱼尾巴都可以一口吃掉，鱼肚子里面还有好多籽儿，可惜我吃太急了，没有给你们看到籽儿。再来2只这个大大的黄花鱼。哎呀，不巧了，这2小只鱼怨念挺深呀，倍儿腥。也撸起袖子干了，还得是五花肉啊！哎，这烧鸟里面怎么还混个猪呀？不过这4条腿的就是比2条腿的香多了。超肥的鸡翅片儿，直接把骨头给它全剔了。鸡皮先咬下去是那种脆脆的口感，然后越嚼还糯糯的，里面的肉特别嫩。为什么它被烤得这么短？这猪颈肉好好吃啊，吃起来像瘦肉，但是它越嚼还有那个肥肉的油脂香，好神奇啊！就这块肉吧。这个小烤肠虽然还挺好吃的，但是你们还是别点了，便宜还占肚子。这个豆腐就不一样了，又好吃又不占肚子，点这个，点这个，感觉像一个大号的章鱼小丸子。哇，好吃啊，在嘴里一口爆浆了。里面是这种嫩乎乎的，像鸡蛋羹一样。这个酱汁吃起来居然还有一股花生酱的味道。烤生蚝来喽！点的有芝士焗的，还有蒜蓉的，好鲜好嫩。但是这个蒜蓉的它居然在嘴里咂摸有点腥，这个芝士的居然出乎意料的很好吃，哎，奶香奶香的，一点都不腥。今日份维生素，哇，好多汁！谁家小孩不爱吃蔬菜，你就给他烤西葫芦，甜滋滋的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这香菇怎么烤的皱巴巴的呀，像个大枣。不管是肉的还是素的，每一串都好好吃。谢谢。没啥，没关系。3秒原则。
哇，这东西你们敢吃不？这口感真的好神奇。你们谁知道这到底是鸡的什么部位呀？越想越害怕呢。吃的时候想不起来，还整了个豪华鳗鱼提灯饭，满口爆汁，超级爽。就是这个鹅肝咋看着有点不太对劲儿呢？果然不对劲儿，干巴的不行。传说中的鸡生蚝，这是鸡的什么部位啊？太好吃了吧！这鸡为什么还有生蚝呀？是不是因为像生蚝一样嫩，所以叫生蚝啊？鸡翅饺子，一咬还爆浆了，就是这红红的，不会是血吧？不过咂摸酸酸甜甜的，有可能是酱。就剩一点肉了，咱们赶紧再加点。炸豆腐太好吃了，必须要多加2份儿。提灯三文鱼，再来10片儿。尝一下这个铁板蒜蓉牛舌，就是稍微有点凉了，就有点腥气，你们记得要趁热吃哦。还有一个生牛肉，我后悔点它了呢，不敢吃。里边这个洋葱本身就辣辣的，然后芥末味也呛呛的。好在这样就尝不出什么生肉味儿了。你们慎点。还是这种熟的肉比较适合我。它这个肉是那种甜丝丝的，裹满了蛋液，就特别嫩滑。每回吃便利店，我都琢磨咱啥时候能来个关东煮自助呀？今儿这不就有了？好水灵。都吃光光了，再带你们拿点去。鸡皮，刚刚都没吃到，满满一大把猪颈肉，还有这个小鱼儿，超爱这个西葫芦。来一个小甜品，中场休息一下，来点小甜甜。这个酸奶有一股那个乳酸菌的味儿，水果很好吃，但是香精味儿有点重。半天了也没吃啥顶饱的东西，赶紧来碗饭垫吧垫吧，不吃主食浑身难受呀。满口都是肉香和蛋香，因为加了那个蛋黄液，所以米饭就都粘在一起了。烧鸟可算烤好了，又是满满当当一大盘子，真的太喜欢这个西葫芦了，满口都是汁水。刚刚没吃上的烤鸡皮，不行，我得再去拿几串，这个太好吃了，是这种烤的焦焦香香的，一整个就是外脆里糯，一口爆油。要不是快到点儿了，我得再来个几十串。上一轮的 MVP 猪颈肉，脆弹油嫩焦香，这几种口感怎么能集合到一种肉上？糊了的烤面包，还没有我烤的技术好嘞。专门为了给你们看看这个鱼子，我又点了几只，可不是我想吃啊。里面的鱼子是那种面面软软的，很鲜，一点都不腥气。刚好一盘吃完，下一盘又来了。师傅烤的速度好感人，豪华提灯饭。上面加那块肉是梗啾啾的鸡心，配上嫩滑的蛋液，吃起来完全就不腻了。这不就是烧鸟界的灌汤小笼包吗？刚刚那个肉末鸡蛋拌饭好吃是好吃，就是蛋液太少了，我就等这口呢，再放点这个寿喜烧往里拌一拌。今天的鸡蛋含量严重超标，只能再吃点三文鱼平衡一下了。最后就是把我特别爱吃的又简单点了一小点儿。要是不现实，我真想再来100串。今天吃完我算是信了，烧烤和烧鸟完全不是一码事儿，好吧？烧烤那个鸡皮都嚼不烂。划重点，这一盘可是今日的 MVP。这杏鲍菇我偷吃了半天，没给你们介绍，也很好吃，梗啾啾脆生生的。不过烧鸟这东西好吃是好吃，真不顶饱呀，才吃个3分饱，太给力了。菠萝味的可尔必斯，好清爽，好解腻，瞬间我又可以了。
可惜没时间了，拿点主食去。今儿真是吃美了呀，可惜它限时，还有点没吃爽。不过没关系，咱还有下一场，走着。